合宿，合宿，什么？要合宿，合宿是什么？一起住啊。哦，一起住啊！我希望我能找到一个没有鼾声的室友。我也是。啥？没有鼾声的室友，因为我睡眠特别紧张。我也请，对，我容易被吵醒。我睡觉是这么睡的，就是一晚上都是这个姿势，然后我的这个后脑勺被睡瘪了。平头是吧？我睡眠前应该也不会怎么打。我说我睡眠前应该也不会怎么打，是什么意思？就反正我们周围的人没说我打声音大什么的，没，他们说你打鼾吗？反正没听到过。但如果有的话，肯定要说。主要是一般有人开我门，我就会醒。哦，睡眠很浅。哦，那打鼾你这个打鼾好解决啊。如果我真打鼾，估计自己把自己打醒，自己把自己打醒。